不少女性到了更年期之后，会容易开始出现各种睡眠方面的问题，例如难以入睡、容易觉醒、白天疲倦，甚至记忆力变差，跟情绪觉得很低落。很多人会以为这只是老化或荷尔蒙导致的正常现象，但事实上，这些迹象都是属于睡眠碎片化的开始。而睡眠碎片化的真相是你的呼吸跟大脑一起在作怪。这种睡眠变浅，医学上称之为低唤醒阈值，意思是睡眠中稍微的呼吸不顺，会导致你开始回到浅眠的状态，而难以进入熟睡。长期下来，就逐渐演变成了所谓的失眠症。你好，欢迎回到元气医生频道，我是马永昌医师。今天这集节目，我们会跟大家探讨1. 更年期跟睡不好、荷尔蒙变化的影响。2. 双重睡眠障碍 COMISA 呼吸道狭窄与大脑高敏化。3. 双重睡眠障碍 COMISA 应该怎么处理呢？跟男性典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不同，女性更年期后的睡眠障碍不会有大声打呼、明显缺氧的特征，而往往是以失眠的形态来表示。尤其是当有些人看到自己周遭的女性友人，当她们进入更年期后也是这样，就会导致他们误以为这其实只是荷尔蒙的问题，或是老化的正常现象，甚至许多人开始依赖安眠药，而错过最佳的治疗时机。关于安眠药的真相，我们会再另外做一集跟大家解说。更年期会睡不好，事实上的确跟女性荷尔蒙有关。女性荷尔蒙对呼吸道有保护作用，像是雌激素和黄体素就对于维持上呼吸道肌肉的张力，刺激呼吸道中枢，让睡眠中呼吸道比较不容易发生塌陷。所以当一到女性卵巢功能退化、月经停止的更年期后，雌性激素跟黄体素大幅下降的情形时，就会开始影响到她的睡眠呼吸。同时，女性荷尔蒙的降低也会造成下食道括约肌张力的下降。这个括约肌是防止胃酸倒流的瓣膜，它的张力下降就会导致更年期女性容易出现胃食道逆流。所以更年期后的女性会由于上呼吸道肌肉张力的下降跟胃食道逆流症状的出现这两个问题，更容易出现睡前呛咳、夜间呼吸不顺的感觉，导致她们难以入睡。就算是入睡之后，也常常会因为睡眠变浅而频繁的觉醒，难以熟睡，形成了持续而且困扰的失眠问题。除了荷尔蒙影响之外，更年期还会带来体脂肪分布跟体重的改变。许多女性在停经后会容易发胖，尤其是腹部和颈部的周围脂肪会增加。研究显示呢，相较于男性，停经后女性的脂肪更倾向囤积在上半身，颈部周围多余的脂肪会压迫、缩窄上呼吸道，增加睡觉时呼吸道阻塞的可能性。前面所提到的更年期开始的女性荷尔蒙变化，会让女性到中年以后才会开始经历所谓的双重睡眠障碍 COMISA， 这一点也跟男性非常不一样。2017年，澳洲的睡眠研究团队首次提出 COMISA 一词，双重的意思就是同时包括了失眠跟呼吸中止两大问题。COMISA 是年长女性最主要的睡眠障碍，没有之一。很多女性觉得自己不会打呼，所以觉得自己应该没有呼吸中止症，这完全是错误的迷思。事实上，大多数女性的呼吸中止症是从更年期才开始的，这是因为在更年期之前，呼吸道有女性荷尔蒙保护的缘故。2003年发表的一篇研究指出，停经后的女性罹患中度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几率是停经之前的 3.5 倍。另外也有统计显示，50岁以前男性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比例是女性的2倍，但女性一旦进入更年期后，患病的比例就会快速追上男性。而在患有呼吸中止症的病患中，有 30%到50% 会出现失眠共病症。相反的，在失眠患者中，就有 30%到40% 的人也同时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所以说 COMISA 其实是相当普遍的。那么这些女性到底是怎么走到失眠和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双重困境呢？
Comisa 是因为长期未被诊断或治疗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再加上更年期荷尔蒙低落的双重结果。更年期之前的女性，特别是亚洲的女性，因为比较纤细，呼吸道多半已经很狭窄，她们其实可能很早就经历了7到8年的睡眠呼吸事件，这些事件导致她们的睡眠片段化，只是没有被发现。睡眠片段化会让大脑对睡眠中发生的呼吸中止症越来越敏感，形成所谓的低唤醒阈值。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你每天睡觉时，家中的小猫小狗每隔几分钟就来叫你一次，几年下来，你就会开始对任何的干扰都相当敏感。这种高敏感状态使得女性更容易反复的觉醒，睡眠持续变浅，最终导致失眠跟呼吸中止症共同发生的复杂局面。对女性而言 ，Comisa 有着特别困难的诊断跟治疗挑战。不同于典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 ，Comisa 患者多半难以入睡，浅眠易醒，半夜会频繁的觉醒，这些是他们主要的症状。这是因为更年期后的女性大脑的唤醒阈值变得非常的低，就算只有轻微的呼吸不顺，都可能导致他们会频繁的回到浅眠的状态。长期下来就会形成慢性失眠，甚至多半会伴随着焦虑或忧郁的情绪出现。因为这些患者的睡眠往往不够深沉，夜间出现的呼吸阻塞通常也比较不明显，使得这类女性患者去医院接受睡眠检查时，数据会看起来很正常。实际上，这些数据并没有真实反映她们的睡眠品质跟日间困扰，甚至医生可能还会告诉她说你没有什么问题，跟患者的实际感受落差很大。在治疗策略上，对于女性的 Comisa 患者，我们是先采取呼吸先行、认知行为治疗 CBTI 并进的整合式治疗原则。首先，我们会为他们客制下颚前移装置，也就是止鼾牙套，来稳定他们夜间的呼吸道崩塌状况。其次，我们会透过失眠认知行为疗法 CBTI 来改善他们的失眠问题，以降低睡眠唤醒的敏感性。由于 Comisa 仍然是医疗界相当不熟悉的领域，目前常见的治疗模式多半都缺乏正确的诊断，仅仅是依赖开安眠药物给患者。但是安眠药对这类病人所带来的危害远胜于好处，因此我们也希望透过这集节目呼吁大众重视安眠药滥用的议题。今天的节目就进行到这里，请有兴趣的朋友按下订阅并开启小铃铛。我是马永昌医师，愿你用呼吸和睡眠找回自我疗愈的原力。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